小安排，也回去处处去呀心内，思彼多这个月中路苗我的在。想看到是心欢喜，哪能带恁走七里？关心家事呀，喜呀心灰。头一回，生做是上可爱，关如世事是来投胎。是一个美人在呀世间，第二位一位的小女啊，长江边柳叶眉，生作阿娇古锥，相看着是相佮意。明明大意，奈何想念你。第三位，既生到来照你了，退家无散，半点也无假，也想看到是你心底。望明甲伊来做夫妻，打开道眼看相识。第四位，敢是红梅的伊一个？为何红梅会出现在内底？有小红是意乱心啊的，哎呀，是为美丽苦马前程，不由小在心焦灼，也愿到为何难受马匆匆。哥哥美女是美如天仙，万物仙女下妖敌，阿那多主相看就是非常佳人，若是这四位会当甲小王结成连理，冤有相随，岂不是良心气死吗？嘿嘿，痴人妄想啊，这多样是死物，哪有可能美女会出现踮在我面头前呢？哈，想来倒去也是空相思一场嘛，我看你都对说，不如先往正房来去休困，才要意乱情迷。难相爱情啊，悲啊，梦想来改变，只为那来呀主啊。为厝内费心事，啊哟费